太原门石将任城市军需长不职，现三院内征集20万年寿元以资军需。啊！小姐，掌门要将您下嫁给太原门的石将，您以后可怎么活呀？怎么会？石少侠，这次你可算惹到大人物了，任何人都保不了你，除了我程逸远。 百明是在威胁我，石江有危险。你分明就是有私心，想利用权势逼迫石江娶你。利用权势有何不可？难道你想看着石江死吗？我会利用权势，但是我不会利用你。20万年寿元的军需我来想办法，大家放心吧。我程家要权有权要势有势，你石江能拿出什么与我交换？一个人，一个能够取代左家的人。